本宫要的百凤朝阳是瓮明九霄、百鸟朝圣的吉兆。你们看看这墙上是什么东西？一群废物，连一幅祥瑞窗花都解不明白，留着你们何用？手不稳，那就别要了。娘娘恕罪，奴婢再剪一次，奴婢一定能。来人！奴婢知错了，奴婢不能离开此之房。既然剪不出翱翔疾凤，就别留在这儿碍眼，污了本宫的眼。娘娘息怒，他只是负责补赚凤尾的小工，主凤颓败，纹样残缺，绝非他一人之错，还请娘娘明察。那就是上宫局的错。周少公，救救我！我娘还等着我出宫养病，不能被逐出去，我不能被逐出去！主凤低头，凤尾断影。这样的东西呈上去，是想让娘娘在六宫面前丢脸？娘娘息怒，想来是殿内灯位偏移，光影错落，扰了纹样观感。奴婢这就带人重调灯位，重整纹样，连夜赶制，定不负娘娘期许。明日太后、皇上、各宫嫔妃都到，你也要当着他们的面说，是灯偏了。娘娘，宫外有位温氏剪纸圣手，曾剪过九凤迎春图，若连夜召他入宫，或许还能救这幅凤窗。那就叫他进来。天亮之前，本宫要看见真正的百凤朝阳。是。今晚谁都不许离开昭华宫，出了差错，拿命来填。温氏素娘，陈贵妃懿旨，即刻入宫。我已不接宫里的活了。这是懿旨，懿旨不是请帖。你做什么？温姑娘，你要是不去，你们温家在京城的铺子，明天就封。哼，你那瞎了眼的老娘也一块收进去。带路。娘，宫里的人会不会欺负你？手艺人进门，靠的不是嘴硬，是手稳。那你早点回来，我等你教我剪凤眼。等娘回来。温娘子，宫里不是你摆摊卖窗花的地方，剪得好赏，剪不好你担不起。这不是剪坏的。你说什么？凤颈少了一道回风，凤尾多了一层压影，普通人只看见不吉利，可这是底样被人改过。温娘子，可还有救？这片是右手顺剪，收锋干净；那片是左手回剪，尾尖带钩。还有这一片，刀口急，像是赶工补上的。若上宫局只有一份底样，不该剪出3种手法。话想清楚了再说。你的意思是，本宫的祥瑞是假的？民妇只看剪痕，不议娘娘。那你看出的剪痕，
能不能让本宫明日赢？能，但要换主凤底样，改灯位，再补36片凤羽。36片，天亮前捡得完？捡得完，但我要看原纸、原朱砂，还有上宫局的女工名册。你一个宫外将妇，看什么名册？捡痕认人，若不知道是谁捡的，我补出来的主凤压不住这些乱影。给他看纸，看朱砂，名册不准动。这一刀真能改影。又看出什么了？这不是上公主常用的朱砂。温娘子，你今夜最好只会剪纸，不会多嘴。民妇明白。温娘子，宫里的东西不能私藏。嬷嬷若现在拿走，主凤的色就对不上了。你还敢拿主凤压我？娘娘要的是明日百凤朝阳。民妇若连朱砂色都对不起，天亮前剪得再快，也只是又一场败影。让他剪，天亮之前，本宫只看结果。这纸过了胶，影子会厚。宫中灯影凤窗，向来不用重胶纸。纸厚纸薄不是你们该议论的，娘娘要看的是祥瑞。凤必低头，不是灯偏，是影子互相压住了。你只要告诉本宫能不能改。能，先换主凤，后压乱影。左手回剪，尾尖带钩，会这种手法的人不多。在后头跪着干什么？过来颜色。这批朱砂谁送来的？昭华宫送来的，说是娘娘专用。之前也用过？别问了，问多了会被调走。娘娘，主凤抬了。看来民间匠人也有几分用处。娘娘明日的凤窗能成，能成就好。至于你看见的那些手法，出了昭华宫，最好都忘干净。民妇明白。这剪痕是阿罗姐姐留下的，可她半年前就不在四纸房了。阿罗是谁？奴婢乱说的，温娘子，您别问了。简痕不会乱说，你若不说，他留下的东西也只能被当成祥瑞贴出去。阿罗姐姐是四纸坊最会剪凤尾的人，左手回剪无人能比。半年前昭华宫派人来挑人，
他被带走，名籍上写的是自请离宫。他家里有人接他？没有，阿罗姐姐说过，他娘病着，他攒够月银就回去，他不会自请离宫。温娘子，娘娘等的是凤窗，不是你和小宫女闲话。凤尾缺36片，若捡错一片，明日灯下仍是败影。必须核对旧凤样，否则无法压住3种乱影。请，请。温娘子，你今日只补凤窗，旧铭籍不该碰。若有人把旧简痕拼进新祥瑞，上宫局也要担这个错？名字被刮过，这匣子年久，纸面破损常有。可这是温家的连丝暗纹。若有人问，就说这是压影纹。阿罗姐姐曾偷偷学过温家旧样，她常说真正的好剪法是能把画藏进纹里。温娘子，你今夜看见的那些手法，出了昭华宫，最好都忘干净。民妇明白。要等天亮前再定灯位。灯影窗却有最后校影之说。温娘子，娘娘有令，今夜你哪里都不能去。阿宁，娘教过你的，看文不看画。温娘子，别磨蹭，天亮前还要送去昭华宫校灯。蔡嬷嬷在外面安排人，天亮前要送你的匣子。有没有办法把东西送到宫门？才买的内侍卯时出门，可他们都要验牌，待宫里只要被查到就是大罪。这么贵重的证据藏在孩子玩的纸砚里，越贵重的东西越不能像证据。你怕，是因为你知道这东西有用。阿罗留下的剪痕，不能只当成凤尾。明日就按这个成。温娘子旧场有功，娘娘自然会赏。哼，只是宫里规矩，外人带来的东西要查，带走的也要查。这么好的剪子，若剪了不该剪的东西，也可惜。剪子只认纸，不认贵贱，可宫里认。哼！蔡嬷嬷说，今夜上宫扶出去的纸，一张都要查。小满，这么晚了。你往宫门方向想去做什么？怎么，上宫府的旨，老奴看不得？嬷嬷恕罪，奴婢只是怕弄乱，误了明日登基。这是什么？温娘子女儿捡的。
温娘子说，若能出宫，替她带回去。哼，宫里忙着给娘娘捡祥瑞，他倒惦记孩子玩意儿。带他回上宫局，连温娘子一起搜。温娘子，一个孩子捡的纸砚，值得你半夜托人送出宫？那是我女儿给我的。明父答应她，回去教她捡凤眼。你回不回得去，还要看娘娘的意思。小满，我让你带的是春花药，不是这只纸砚。孩子的东西弄丢了怎么交代？奴婢慌了，拿错了。蔡嬷嬷，温娘子的金简是登记过的外来器物，若拆坏了，明日礼器出毛边，上宫局担不起。周上宫是在拦老奴？奴婢是在护娘娘明日的祥瑞。阿宁，替娘收好。娘娘有令，温娘子今夜辛苦，去废纸库歇一歇。废纸库潮冷，外聘匠人不该押去那里。谁说押？是请他看着废样，免得再丢东西。娘娘的凤窗已成，还要查什么废样？嬷嬷吩咐，奴婢只传话。温娘子，你是不是也看见那些剪痕了？阿罗的左手回剪，没人能替。阿罗去昭华宫后就没回来，青芝也忽然离宫了，纸料有问题，名字也被改了。温娘子还能回来吗？只要东西在，话就还没断。后院纸料起烟，别乱跑，先护住口鼻，靠近门。外头有人吗？废纸窖里还有人！阿宁，记得看剪痕。里面还有人。上宫局的纸样若毁了，明日娘娘如何成祥瑞？只能重建，人不能重来。温娘子呢？废纸窖走水，女工整理废样时遇险。我娘呢？她说天亮前就出来。温家姑娘，这是上宫局交还的遗物。我不要遗物，我要我娘！上宫局废纸窖夜间走水，温氏素娘协助整理纸样时失去音讯，按例给抚恤，家属收字后不得扰宫门。失去音讯是什么意思？他是迷路了吗？这是我娘的剪子，她从不让别人碰。小姑娘，宫门不是能闯的地方，你先回去，日后让长辈走文书审问。谁看见我娘了？谁说她只是走水？姑娘，文书怎么写，外头就怎么收，别在宫门口问。我娘有名字，她叫温素娘，
不是文书里一笔带过的温氏。阿宁，你娘不在了，你以后怎么办？我等她教我剪凤眼，她没回来，我就自己学。阿宁，上公局又派人送来一个小布包，说是你娘的私人旧物。娘，你是不是还有话要告诉我？娘真的把花藏在这里了。阿宁，剪痕会说话。急刀有急刀的慌，稳刀有稳刀的心。那娘的刀呢？娘的刀，稳的能藏住一句话。我会学会的，娘，你别急。娘，指朱明，我记住了。从今日起，进宫的人叫阿宁。看那旧匣子，像是来卖窗花的。宫中做工，不求你们嘴巧，只看手上有没有规矩。进宫不是赶庙会，花样再满，灯下一乱，就是废样。你学过指性？家母教过一点，薄纸不能逼，越逼越断。为何不照原样？圆网贴窗可以，入灯会压影。若是宫灯边饰，尾尖要收半分。尊姓大名？民女阿宁。示意女工不得擅碰御用纸，不得私带纸样出门，不得靠近昭华宫和废纸教后院。进司纸房先剪废边，手不磨出茧，碰不到正样。手稳，就多做些。多做，才能多认纸。记录是好事，乱走就是祸事。我记得规矩。你这手法谁教的？家里长辈。在这儿，藏拙比出头安全。多谢姐姐提醒。娘来过这里。阿宁。指、朱、明三条线里，指的异常已找到，
暗记也找到了，下一步，明。今日核对名牌不得有误。原来名册分正册和副册，正册由上宫局保管，副册由长师每日核对。蔡嬷嬷，5年过去，这张脸老了些，可我认。蔡嬷嬷，今日新人名册正在登记。新人手脚最不干净，名册要看紧，纸样也要看紧。你叫什么？回嬷嬷，奴婢阿宁。会什么？会剪春帆，粗通纸信。这收口不像新手。奴婢家里从前做纸活，进宫前练得多。哼，手稳是好事，可手太稳也容易伸错地方。蔡嬷嬷一直管司纸房吗？5年前开始，她常来，名义上替昭华宫核纸样。5年前，废纸教走所之后。你怎么知道废纸教？新人路过后院，看见旧门有烟痕，随口听人提过。在司纸房，不要提那3个字。今年新人里有个手稳的，盯紧上宫局，不要再出5年前那样的漏子。第一个就是你。既然你这么会做事，今夜剪完1000张寿字，少一张错一张，都是误昭华宫的差。嬷嬷，1000张一夜，便是熟手也难免出错。司纸房什么时候轮到你替新人讨价还价？奴婢接。话说出口，就别怪宫里规矩重。为什么非接这一句？他要看我错，我就让他看清楚。看清楚什么？看清楚他抢不走的是手艺。这不是普通寿字，是万手连枝。这批寿字，老奴亲自送去昭华宫。奴婢明白。昭华宫问起，就说这是老奴亲自盯出来的。娘娘见惯了贵重物，寻常金玉反倒俗。老奴想着，不如用巧思讨个清雅。这倒有几分意思。谁捡的？是老奴亲自盯着司纸房赶出来的。那明明是你熬了一整夜捡的。他抢得越顺手，下次才会抢得更快。你就这么忍着？不是忍，是等。他今天抢寿字得了赏，明天就会来抢更大的。抢得越多，手伸得越长，犯错的机会也越大。娘娘喜欢会办差的人，你们若懂规矩，自然也有好处。
到底想什么？让他自己把错送到主子面前。昭华宫里，牡丹只能开，不能败。他越记什么，越会怕什么。阿宁，昨夜寿字捡的还算干净，今日这幅牡丹也由你捡。奴婢领命。牡丹能开，也能败。这若被验得，就藏不住了。所以不能让他验。蔡嬷嬷不会这么容易上当。他不是看不出，他是不会看。他只看这花能不能换赏。你就不怕万一？万一他验了，未验灯影4个字已经写在登记册上，他验出问题，说明他从前没验。他验不出问题，那更好。这是什么？灰嬷嬷，是奴婢试捡的旧样，还未验灯，怕不稳妥。你一个示意女工，知道什么稳妥？昭华宫要的是体面。你倒是会给自己留干净。哼，宫中纸样都要留底。娘娘天生富贵，寻常花压不住昭华宫，唯有这牡丹合适。贴去暖阁，今晚皇上若来，就点金灯。阿宁，皇上也在，局会不会太大？局大，才压得住他。皇上瞧瞧，这牡丹可还入眼？这花是老奴替娘娘亲自挑的。白日看富贵，夜里看影，更显昭华宫鼻气貌。丝纸坊的手艺近来倒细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许是灯位偏了，奴婢这就让人重调。宫里出了错，倒总是灯偏。本宫要的是花开富贵，不是满宠败相。娘娘息怒，定是丝纸坊那个仙人手脚不干净，老奴这就去查。你亲手献上来的东西，现在说别人手脚不干净。既是新人所捡，怎么未经查验就进了昭华宫暖阁？你早写了。真写了，不是早写，是该写。未验的东西是谁准你送到本宫眼前的？蔡嬷嬷最容易入局的不是恨，是贪功。娘娘，老奴只见那牡丹正面富贵，想着能讨娘娘欢心。你跟本宫身边这么多年，连什么该验什么不该送都分不清。老奴一时疏忽。疏忽？在皇上面前给本宫献败影，
你一句疏忽就想过去？一个示意女工知道留底，昭华宫的长侍倒不知道查验。你替本宫丢脸，还要在皇上面前推来推去。既然昭华宫管不住送来的纸样，那就可真的是完蛋。日后司纸房的东西，由上宫阁周上宫验过再出。你留底留得及时，宫中纸样都该留底，不是为自己，是规矩。你赢了，不算赢。蔡嬷嬷只是被削了一件小差事，她还在昭华宫，还能指挥别人。那你下一步呢？下一步，不用等他来抢，我要自己把纸样送到该看见的人面前。你是说御前？只进不了旧庵，就先进御前。快点儿，长侍女工下半夜会来巡，你最多还有半个时辰。够了，这里少了一个人。谁？阿罗。阿罗走水后被说染了病，送出宫，后来没有任何消息。我问过长侍，长侍说别提。送出宫还是被消失了？名册上刮掉名字，旁边连注销记录都没有。若真是病退，该有上宫局签押和出宫录引才对。可5年了，谁还查得到？名次在就查得到。指明2条线都指向同一个方向。有人在走水之后，把该有的名字全部抹住了。刮名的刀是同一把，刮的人也是同一个。阿宁，你到底是谁？我是来把那些名字找回来的人。查这些名字的人，最后都没有好下场。我娘就是其中一个，所以我比谁都清楚这条路有多险。但他没走完的，我来走。这是温素娘的凤窗。我是温兆宁，阿宁是假名。你是温师傅的女儿，你怎么进来的？5年前我等在宫门外，等来一道白绫和这半幅残凤窗。5年后我考进来，不是为了剪纸，是为了查清楚那道白绫背后的真相。你知道这有多危险吗？蔡嬷嬷、罗内侍，还有他们背后的人。知道，但我更知道，不进来，就永远不知道我娘到底怎么死的。这是温家祖传的金简，我以为走水时烧毁了。烧了一半。宫门交还遗物时，这把简塞在最底下，布包着的，谁也没注意。我娘把它留到了最后。她知道凤窗会被查，
但金简藏在布包里，他赌没人拆。5年前走水之后，蔡嬷嬷封了废纸教，所有人都被警告不许提，我连阿罗被送走都不敢问。我不怪你，在那种时候，活着已经不容易。那你现在要我做什么？帮我看住副册。每次蔡嬷嬷来4纸房碰过什么柜，翻过什么册，你帮我记下来。其他的我自己来。就这些？还有一件，你手上那份缺页名册的线口踏痕，帮我藏好，日后会用到。温师傅对我有恩，他教过我裁纸底线，我答应你。从今往后，在4纸房里，我还是阿宁。昭华宫传话了，说那牡丹是你故意做的败影。登记册写的清楚，是蔡嬷嬷未经查验就拿走的。登记录是死的，昭华宫要定罪，上宫区谁敢替你辩？惹了昭华宫，还敢在4纸房待着？登记册我看过了，你的手续没有问题，但蔡嬷嬷搬出昭华宫压你，我也挡不住多少。上宫只需按规矩办事，规矩能挡住没道理的罪名。你倒是不怕？怕也没用。昭华宫盯着，现在谁跟你走近，谁就倒霉。无人信不要紧，我只需要纸样能说话。什么意思？立春宫宴快到了，御前要用彩圣和宫灯。如果我能捡一件进御道的东西，让皇上看见我的手艺，就不只是昭华宫能替我定罪了。5年前的政策就在这里，少了一页。撕痕很久，边缘平整无毛边，是刀片而非手撕。能在上宫局政策上动刀的人，至少要有昭华宫或更高的授意。这一页记的是什么？从前后页推算，第17页记金箔纸，19页记桃胶，中间缺的第18页，应该是昭华宫凤窗用朱砂纸的来源和经手人。朱砂纸，我娘的残凤窗上就有不合规的朱砂。这一页被撕，说明朱砂来源是有人不想被查到的，来源一旦暴露，经手人就藏不住。你怎么知道不是正常损耗？库房年头久了，虫蛀鼠咬也有的。正常损耗会在封面注销，而且重布不规则，这道断口笔直如线，是有人拿刀裁的。查到了又能怎样？一页纸不在了，死无对证。纸不在，断口在，将来找到那页碎纸，断口能对上就是铁证。纸、明、朱砂3条线缺的都是同一样东西，被人抹掉的那一页。立春是新岁第一场节令礼，纸样轻，可礼数重。今年御前用什么色？皇帝御前祭太晏，偏用青白浅金，取迎春清明之意。不能擅闯御道，但我能让一枚彩圣在合规路径里被御前看见。阿宁，你这回可别再剪出什么败影。春日不剪败影，只剪新枝。这几版已经很好了，御前看一眼的东西，不能只是很好。你想让皇上看见？
蔡嬷嬷只是第一道门，门后的人得让更高处的人来查。这么细，谁会看得见？看不见的人就让他过去，看得见的人才是我要等的人。登记为玉道春灯备样，明日随春帆一并送去。这鹤翼上的细纹叫什么？山河迎春纹。御前用物，不可藏私。不是藏私，是献艺。下一阵风就该来了。你真要靠一阵风？风来了它就飞，风不来它就是普通彩胜。阿宁，你疯了！那是什么？回皇上，应是春灯彩胜被风吹落了。这不是普通彩胜，谁捡的？臣妾失察，请皇上责罚。朕不问罪，问人。捡这手活的人在哪儿？风来了。这翅上是山河。皇上，这么细的纹，怕是拿针挑出来的。不是挑，是剪。挑出来的口毛，这个没有。阿宁，司指房侍役女工，近日负责彩胜抵样。责什么？一张纸，比满道春帆都醒目。皇上今日看春灯，可有中意的花样？有一枚彩胜，倒比寻常献上来的都清净。那枚白鹤是怎么落到玉道上的？应是风大，固定线松了，奴婢愿领疏忽之责。你倒认得快。东西经了奴婢的手，奴婢该认。为何留底没有细纹？遇到那枚是愿光石补的纹，留底时还未补完，奴婢愿补登记。皇上问：捡白鹤彩胜的阿宁是哪一个？这位大人，是您要看白鹤留底？你不认得我？司指房的人只认指向和腰牌，大人没亮腰牌，奴婢不敢乱认。那你觉得我像什么人？像能把好东西往上递的人。为何这么说？宫里的人得了好东西，不都想着往上递吗？有的人递纸，有的人递画，有的人递错了，还要别人担责。你故意让它落到玉道？风吹的。固定线也是风解的。奴婢只知道，若一张纸系得太死，就飞不起来。鹤翼上山河纹为何藏这么细？粗了是献媚，细了才是手艺。看不见的人就当它普通，看得见的人才配问。你胆子不小。奴婢胆子小，胆子大的才敢把未艳的牡丹
送进娘娘寝殿。过来，再捡一枚白鹤。这没送大人，可大人别拿去邀功。我若偏要邀功呢？那也请记得说是司旨房捡的，别说是您亲自盯出来的。他真不认得朕。奴才瞧着，他像是认得，又像是不愿认。去查查他。你见了那位大人，他说什么了？问了白鹤无恙，让我补登记。旁的没多说。你真把皇上认成侍卫了？他没说自己是谁，我就当不知道。他是欺君，不认得是眼拙，认得还装，才叫欺。我要的不是丑，是让上面的人知道，司旨房有这双手。只有这样，旧账票、缺页名籍，才可能重新核对。可你现在才是个侍役女工，我若一直只是侍役女工，旧案永远压在废纸底下。回皇上，阿宁，民间纸工出身，善剪春帆，宫灯采胜。入宫不足1月，暂列司旨房侍役。牡丹那件也是他留的底。是。后来蔡嬷嬷危险燕广取走，才有败影风波。他不只会剪纸。皇上是说他心思重。心思重的人多，能把心思写进规矩里的人不多。御前注意未必全是好事。你想让皇上看见手艺，我不拦，但后宫从来不只看手艺。奴婢知道。知道还往前走？有些门站在原地等不开。以后御前用样必须先过我。奴婢明白。娘娘，皇上近日在找一个会剪白鹤采胜的司旨房女工。司旨房女工，听说叫阿宁。哼，又是他。一个剪纸女也敢把手伸到御前？御前内侍查了上宫局登记册。皇上还收了阿宁补剪的1枚白鹤。司旨房已经有人议论，说阿宁的手艺得了御前青眼。手艺得眼，宫里哪有这么巧的事？先用牡丹让本宫丢脸，再用白鹤讨皇上喜欢。好一双会剪纸的手！娘娘，老奴早说过，他手脚不干净。他会温家的剪法，知道5年前那些幼事。他入宫就是有目的的。本宫问的是争宠，你扯旧事做什么？他心思深，会装无辜。若不早压住，将来必成祸患。如今只是侍役女工，
就让皇上记住了。若再给他机会，先别动大阵仗，查清他是谁，和谁来往，近日做过哪些纸样。老奴亲自去查。你已经坏过一次事，再坏一次，本宫连偏院都不会给你留。昭华宫在查你，比我想的快。你还这么平静？陈贵妃若以为你争宠，下一步就会把你叫过去问罪。他若不叫我，我怎么进昭华宫？蔡嬷嬷只是门，旧账缺页、重交旨、诛杀来源，都绕不开昭华宫。我迟早要进去。你太吓人了。陈贵妃有令，捡白鹤彩胜的阿宁，即刻随奴婢去昭华宫。奴婢领命。她一个侍御女宫，进了昭华宫怎么回得来？到了那边，不可争辩，不可提旧事，更不可拿皇上压人。奴婢记住了。奴婢阿宁见过贵妃娘娘，就是这双手捡出了白鹤彩胜。回娘娘，奴婢只是经手其中一枚。经手，一枚彩胜偏偏落到玉岛，偏偏被皇上拾起，偏偏让皇上记住了你的名字。你倒是会经手。奴婢只会剪纸，不会算风。娘娘，她最会装这副无辜样。牡丹那次也是她，写一句未宴登营，把错全推给老奴。牡丹是式样，奴婢写了未宴；白鹤是遇到背养，奴婢写了经手。若娘娘要查，册子就在上宫局。你是在教本宫查账？奴婢不敢，只是怕说不清，误了娘娘判断。本宫见过太多想往上爬的人，有人送香囊，有人送绣帕，你倒清高，送一只纸鹤。奴婢没有想往上爬。那你想要什么？奴婢想要自己的手艺，不被埋在废纸筐里。既然你这么爱留底，本宫今日就给你留个明白。你入宫不过月余，到处处都有你。奴婢只是听派做活。听派？那本宫今日也派你一件事。从今日起，御前用的彩胜、春攀、宫灯、窗花，你一概不得碰。你经手的纸样，全部封存重验。娘娘仁慈，心思不正的人就该早早拦住。娘娘恕罪，白鹤落下，是奴婢记线不牢。现在知道怕了？奴婢怕连累4纸坊，也怕再也不能剪纸。娘娘说了，阿宁心思不清，她经手的御用纸样都要重验。上宫局受6局规制，不是昭华宫一句话就能带走政策。要查，可以请公正司来登记。既然你说只爱剪纸，那以后就剪这些。宫里最不缺废纸。阿宁姑娘不是手艺好吗？废纸也能剪出春色吧？
这是什么？收起来。皇上驾到！这是在做什么？皇上来的正好，这个司旨房女工借白鹤惊扰御前，臣妾只是替上宫局教她些规矩。这也是御用纸样，不过是废纸，废纸也能剪成这样？纸旧不代表不能开花。好一句纸旧也能开花。贵妃说她心思不正，可朕看她的心思都在纸上。满宫春帆剪的规矩，满宫采胜剪的热闹，只有她这双手能从废纸里剪出春色。这样的手不该只剪废纸。皇上既喜欢她的手艺，臣妾自然不会再为难。还愿意继续剪御前纸样吗？臣妾愿意，但臣妾怕手艺再被说成心思。那便让你的手艺有个名分。拟旨：阿宁所经手纸样，照旧核验，不得私封。白鹤采胜无罪，春风吹落，不是人心有罪。臣妾谢皇上。司旨房女工阿宁手艺轻巧，立春献才有功，封为才女，赐居听雪轩。上宫局另派宫人随侍。奴婢谢皇上恩典。以后不必自称奴婢。臣妾谢皇上。阿宁妹妹有这样的手艺，早该让皇上瞧见。往后入了后宫，可不能再像在司旨房那样只懂剪纸，不懂规矩。臣妾愚钝，还望娘娘教导。她真成主子啦，从侍役到才女，这也太快了。嘴上没门，迟早惹祸。阿宁如今不是司旨房的人了。不必如此，我只是回来取匣子。你进了后宫，还怎么查账册？司旨房的门窄，后宫的门多。路变了，不代表断了。这是罗内室内页缺口的样子，你也许用得上。谢谢你。从今日起，你不是上宫局的人，旧册不能随便查，宫房不能随便进。我明白。但你经手过的纸样，上宫局会按规矩留着。后宫不是凭手稳就能站住的地方，你的剪刀进了那里，未必还只剪纸。那我就更要记得，它原本是剪纸的。进了这道门，就别再把自己当司旨房的小画工了。阿宁才女，东西可以少，规矩不能少。请姑姑指点。从今日起，你进出听雪轩带的每一样东西都要过我的手。在宫房，纸样是活计；在后宫，纸样可能就是把柄。那我以后不能剪纸了？不是不能剪，是不能随便剪给人看。你给皇上剪的白鹤可以，私下给谁递纸样不行。后宫里，一张纸传出去就是一条线，线的另一头绑着什么，你未必知道。你凭这双手入的后宫，也会有人想废了你这双手的用处。陈贵妃会觉得你争宠，端妃会嫌你出身低，司旨房旧人会怕你翻旧账，
御前的人等着看你有没有真本事。你以为自己只是在查旧事，可别人眼里你已经是奇。姑姑为何同我说这些？因为皇上把你放进听血轩，不是让你死在第一场风里。你活着，对皇上才有用。你死了，皇上找谁看白鹤？若退了，就再也走不到真相了。那就换条路走，活着的人才有路，死人只有坟。夜深了，明日你要去给各宫请安，规矩我晚些教你。姑姑，你在宫里多少年了？17年。17年，够看清多少事？够看清哪些事不该碰。你早些歇吧。昭华宫的朱砂总会留下味道。你看的不是规矩，是路。纸样走过的路，比人走得更远。每一张纸从哪里出来，经谁的手，到哪个宫，都有迹可循。人可以撒谎，纸不会。你打算怎么查？以新入后宫，不熟各宫节节纸样，恐失礼为由，向上宫局递整理旧礼样的申请。后宫才女主动学礼，谁也挑不出毛病。你确定周上宫会放你进旧样房？他是上宫局长室，5年前的指路断在他眼皮底下，他不可能没有察觉。纸样有时候比政策更危险，因为政策有人看管，纸样没人在意。没人在意的东西才是最真的记录，所以才要看。只出了上宫局，却没进上一局政策，中间整整一批纸凭空消失了。那去了哪儿？你查的不是纸，是后宫的手。纸不会自己绕过上一局，有人替他开了门。免2次合理，这5个字就是那扇门。谁有这个权利？上一局女使批的字，但能让上一局破例的，只有更高的人。5年前，谁给昭华宫开的这道门？端妃出身礼部尚书府，最讲理，也最会用礼压人。她与陈贵妃不和，后宫没有永远的不和，只有暂时压不住的位分。阿宁妹妹那双手，本宫可是见识过，废纸也能剪出迎春，难怪皇上喜欢。这位便是从丝纸坊封上来的阿宁彩女。臣妾阿宁见过端妃娘娘。听闻你手艺不错，可后宫不是上宫学，能剪纸药，不代表懂礼数。臣妾出身低，正要学。出身低不是错，错的是不知自己站在哪儿。端妃妹妹何必如此严厉？阿宁妹妹初入后宫，规矩慢慢学便是。她虽出身丝纸坊，
可那双手确实讨皇上喜欢。皇上仁厚，偶尔怜惜手艺人，不代表后宫可以乱了尊卑。端妃瞧不起我的出身，陈贵妃怕我不被瞧不起。看明白了，就别急着赢。后宫里有时候被人看轻，比被人看重安全。看不起我的人，也许看得见旧门。阿宁妹妹不是最会剪春色，今日也让诸位看看皇上亲口称赞的手艺。臣妾手拙，只捡了些给姑姑们赏玩的素样，不敢与娘娘们的礼相比。后宫侍奉君前，讲的是德行、礼数、分寸。会捡几张窗花讨得一时新鲜，终究不是正等。皇上仁厚，见你从司旨房出来，给你体面。你更该知道感恩守分，而不是仗着一双手，处处让人记得你。端妃娘娘教训的是，臣妾出身宫房，只知道只样该按位分来，不敢越礼。端妃姐姐何必这样言？阿宁不过是给宫中姑姑们剪几张窗花，又不是给皇上献礼。陈贵妃当然不言，你从来不言。素是素些，可心思稳。这春燕翅上有毛边回转，不是匠气，倒像从小练出来的。今日忍得住是好事。端妃想激你当众失态，你没上套。忍不是怕，当然不是，忍是为了看清楚谁在推你，谁在等你摔。陈贵妃特意点你出来，就是想让端妃当刀。我看出来了，端妃不只是看不起我，他对礼制的熟悉程度，说明他查过5年前的旧样。你是说端妃也注意到旧样有缺？他未必知道缺了什么，但他一定看过。这便是他的弱点，也是他的刀。他知道礼，就会被礼绑住。原来礼也会留下剪痕。在后宫最要命的不是谁骂你，是谁替你说话。陈贵妃不是替我，是替我竖靶子。贵妃娘娘说，阿宁才女手艺好，不该被埋没。赏赐不能退，越位的纸不能用。昭华宫赏彩纸1盒，才女阿宁仅取青白春纸2张，其余封存。才女阿宁只取2张普通纸，倒是谨慎，却把这盒子里有浅金压纹纸的事透给韩章公。才女用高位妃嫔的压纹纸，成何体统？阿宁并未使用，只封存登记。本宫倒喜欢他这点，知道自己从哪儿来，也知道谁给他体面。体面不是靠旁人给，是靠自己守。赏纸已按位分登记，臣妾只留了可用之纸，其余封存，等上宫局核后再处置。极淡的桃胶香，与10年前重胶纸有相似地位。他递来的不只是刀，还有线索。
娘娘赏旨，臣妾不敢善用，只取2张青白纸剪了春燕，聊谢娘娘提点。倒是个懂事的。阿宁妹妹以后若有不懂的，只管来昭华宫问，本宫护一2个新人，还是护得住的。后宫新人该学的是规矩，不是找靠山。端妃娘娘教训的是，臣妾不敢找靠山，只怕自己不懂事，连累各宫礼数。端妃那个人最爱拿规矩压人，你出身低，她自然看不上你。臣妾不敢怨端妃娘娘。懂得少没关系，知道跟谁学就好。臣妾只是怕月里前几日赏旨，端妃娘娘看得紧。你问这个做什么？高位宫里的东西自有高位宫里的规矩，有些样子上一局只需补测，不必事事先审。你想借他们互相咬出路？不是借他们咬，是看他们当年谁让路，谁闭眼，谁拿了好处。既然他想占昭华宫，那就让他知道，后宫不是靠一把剪刀站稳的。端妃的人来了，他不急着压你，是在等你自己出错。他想抓什么？才女最容易被抓的无非3样：越礼、私带外物、善见外人。那就让他盯着。我该做什么，还做什么。你如今是才女，不该总往旧样房跑。臣妾只是怕各宫只样不懂，失了礼。端妃宫里在查你每日出入时辰，还问你有没有私藏剪纸匣，有没有夜里点灯剪影。他们不是看我做了什么，是等着把我做的事说成什么。那你怎么办？哼，让他们看见想看的。指影多用于戏耍，她一个才女，夜里点影做什么？许是想剪新花样，讨皇帝欢心。她若只是剪花，本宫还真不好说她。可后宫里夜里灯影私见，最容易说不清。你要拿皇上做局？不是拿他做局，是让端妃的人看见他们想看见的，再让他自己闯进来。你有几成把握？端妃会来，我有把握。皇上会不会来，我没有。没有把握的局也敢走？我若一直被他盯着，迟早会有一日被他编出错。不如把错递到他手里，看他敢不敢拿。隔着水看，影子最会骗人。按规矩向内侍处报备。是。记住，水榭开着门，灯摆在明处，人不能离窗太近。我知道，要让人看得见，也要让人看不清。端妃的人一定在盯你。盯才好。我要的就是他来。你这是故意做成2人的影子。隔着水看，影子会骗人。我让端妃的人看到他想看到的东西。他果然夜会外人。臣妾见过皇上。
今日倒认得了。上回没有腰牌，臣妾不敢乱认。今日御前内侍在外候着，臣妾不敢装糊涂。那纸伞的人是谁？不是人，是影。隔着水看，影子会骗人。你今晚不是只为朕显影，皇上恕罪。你在等人，等的不是朕。有人总想看见臣妾错，臣妾只好让他看见影子。他看到的是他自己想看到的。阿宁彩女可在里？端妃娘娘，水仙有御前。让开，本宫倒要看看他在里面见的是谁。皇上，端妃来得及，是来找朕。臣妾听闻阿宁才女夜里在水仙见外人，恐后宫失仪，才来查问。门开着，灯明着，御前内侍在外候着。你说他见外人？阿宁才女出门时辰，所带纸样，随行宫女皆有登记。内侍处留底，可以对照。阿宁才女既然为皇上显影，为何不提前通报各宫？臣妾畏低，不敢惊动各宫，只按规矩报了内侍处和听雪轩。若臣妾提前通报，反倒像刻意张扬。端妃，你不是误会，你是先定了罪，再来找证。皇上，臣妾只是怕后宫规矩松弛。规矩若只是用来羞辱位低之人，那不是规矩，是私心。朕今晚在这里看见的是门开灯明的规矩，也看见了不合时就带人闯入的规矩。端妃，你说朕该信哪一种？皇上，端妃娘娘也是怕臣妾失仪，伤了宫中体面。既然端妃这么重规矩，今夜就按规矩说清楚。谁来查，就从谁开始查。皇上，臣妾只是听人回禀，并非有意冲撞御前。听人回禀就能带人闯进来？若今夜这里不是朕，而真是一名侍卫，你是不是已经定了阿宁的罪？后宫礼法是用来正人，不是用来构陷。你掌理多年，连这个都忘了。臣妾知错。皇上，端妃娘娘也是为宫规着想，臣妾畏低，不愿因臣妾使两位娘娘生气。你若真不愿，就不该捡这张影子。臣妾知错。端妃为何事报备，轻信片面之词，带人闯御前所在，发禁足韩章宫1月，抄录内廷礼则，闭门思过。臣妾领罚。娘娘，阿宁这丫头比端妃想的还会用规矩。本宫知道，端妃倒下只是暂时，阿宁才是更豪放的人。你今晚赢了端妃，也让皇上知道你会设局。我知道。后宫里，太蠢活不久，太聪明也活不安稳。皇上救你一次是兴趣，救2次就会有人说你恃宠。把今晚水修所有在场人的名字，阿宁近日出入记录、听雪轩报备条都抄一份。娘娘，皇上已罚，您还要查？本宫要知道，他是如何让本宫一步步走进去的。
他借朕的势，剪了端妃一刀，剪得准。阿宁才人，皇上说，往后你的指引可以光明正当的剪。臣妾谢皇上恩典。位分高了，能看的东西多了，盯你的人也多了。才人而已。娘娘，端妃栽了，阿宁却生了，再让她走下去，怕她真会碰到旧事。旧事？他在上宫局整理纸样时，问过旧年各宫用纸的记录。他的危险不在争宠，在他那双会看剪痕、会查指录的眼睛。娘娘，阿宁从才女进才人了。皇上是在打本宫的脸。可位分能抬人，也能把人抬到更显眼的地方。娘娘的意思是，他若只是争宠，不值一提；他若动了礼策，就不是小事。去查他整理过的上宫局旧样。才人这个位分，够你不被轻易打回上宫室。皇上知道臣妾想回上宫局查旧样。朕知道你不只是想剪纸，你要查什么，朕现在不问。但记住，借朕的事可以，骗朕不行。臣妾记住。阿宁查的原来不是宠，是暗。阿宁去水虚之前，谁先传话说他常与昭华宫往来？似乎是昭华宫那边的宫女闲话，说陈贵妃赏了阿宁彩纸，阿宁又送了春燕谢恩。传话的宫女具体是谁？韩章宫二等宫女听见的，对方是昭华宫洒扫。陈贵妃赏纸，阿宁封存；陈贵妃传话，本宫听见。阿宁送春燕，本宫也听见。好一条线，处处把本宫往他身上引。娘娘是说，阿宁捡了影子，陈贵妃点了灯，本宫倒成了自己闯进去的人。那当时拦不住。不是拦不住，是本宫太急着看笑话。吃亏该认。端妃自诩聪明，被禁足一回，总要找个台阶。她以本宫也好，以阿宁也好，只要他们互相防着，本宫就清静。可阿宁在查旧样。查什么旧样？听说他申请看上宫局节令旧纸样，说是新入后宫，不守礼制。不属礼制？他入宫前就会检鹤翼山河，何曾不属？他查的不是礼制，是纸的去向。那咱们让他没空查。万寿节将至，端妃若请命操办千灯宴，本宫正好顺水推舟。让端妃忙着付出，让阿宁忙着剪纸，谁都没工夫翻旧账。娘娘还在禁足，此事恐怕轮不到咱们。正因本宫禁足，才更要找机会复出。本宫在哪里丢的体面，就在哪里拿回来。千灯宴历来由高位妃嫔操办，太后念本宫熟悉礼制，禁足期将满，本宫若请命，太后未必不准。可操办千灯宴，万一出了差错，出差错是本宫的事，不出手才是真输了。臣妾前些日子失仪，愧对皇上与太后，愿以千灯宴补过。凡灯位、纸样、宫人占序，皆按旧礼核验，不敢再有半分疏忽。端妃妹妹最懂礼，由你操办，万寿节自然稳妥。臣妾谢太后恩典，
他不是最会剪鹤吗？皇上既喜欢他的白鹤，就让他在千灯宴上剪一幅百鹤图。当众剪？自然，当众剪才显皇上眼光没错，也显本宫不因私怨埋没手艺。可百鹤图比白鹤彩胜难上100倍。正因如此，他若剪得成，是皇上眼光好；若剪不成，也该知道自己能站到哪一步。这不是请，是逼。你可以推，才人位分不高，当众献艺不必强求。他用的是皇上喜欢白鹤这个名目。我若推，便是心虚；我若上，便有风险。所以你还要上？白鹤不好剪，千灯更不好藏错。皇上喜欢你的白鹤彩胜，本宫不该因旧事埋没你的手艺。此次万寿节，给你一个在御前证明自己的机会。臣妾未低手浅，恐误娘娘大事。你若真浅，皇上便不会为你敬畏。阿宁才人，不必过谦。听闻你能在鹤翼里剪出山河纹，百鹤图想必难不倒你。丹鹤在巧，百鹤在稳。若灯位、指后、剪刃有一处不合，影子便会乱。所以本宫会给你最好的纸，最亮的灯，御赐金剪。图是明的，坑多半在暗处。纸、灯、剪，哪一样最容易被人动手脚？3样都有可能。端妃掌宴能动流程，陈贵妃有内官兼旧县能动气宇。有人，宴当日谁在你身边，谁递纸，谁点灯，都可能出问题。千灯宴主旨纸料极厚，端妃那边说正是金箔纸要宴前才开封，宴前才开封就没法提前试使性。御赐金简今日从内官监送到上宫行，明日才交给你验。他们要我在灯下出错，那我就先看清谁动了灯，谁动了纸，谁动了剪。阿宁才人，御赐金简可有不妥？臣妾还需再试几张纸信。御赐之物，难道还不够好？越是御赐，越不能失礼。臣妾只是怕自己手拙，误了皇上万寿。剪有问题？薄纸无事，厚纸回风会咬。百鹤图用厚金箔，鹤颈处必断。谁动的？封词完好，明面上谁都没动，可刃口是新磨的，磨得太干净，反而不对。端妃想让我出丑，但她最重礼器，未必会亲自动御赐金简。陈贵妃想让端妃也说不清，更有可能让人看一眼，磨一刀。若直接揭发呢？没有证据，只会被反咬挑剔御赐之物。他们都碰过才最好。若我现在说剪有问题，所有人都会推。若我明日让问题在灯下露出来，他们会先怀疑彼此。明日不必，让他们都看见这把剪刀到底咬谁。这宴你不能去。金简咬纸，百鹤图一旦断纹，你当众失手，轻则既不配位，
重则有人说你不敬万寿。请帖已经接了，御赐金简也验了，现在不去，端妃说我心虚，陈贵妃说我畏罪。你已经是才人，不必再靠一场献艺证明自己。我不是要证明自己，我是要让他们证明彼此不清待。端妃设百鹤图，想让我出丑；陈贵妃盯金简，想让端妃也说不清。他们都想看我衰，可谁都不想自己背错。所以你要让他们先怀疑对方。我不需要指认谁动了剑，只要千灯宴上让问题露出来，又让所有人知道两边都碰过流程。你这是把百鹤图改成百鹤灯影图。端妃要一纸百鹤，我给她千灯百鹤。若成是灯影成图，若金简遥指，也会先咬出问题给众人看。端妃要求你独自登台，昭华宫金箔灯饰会挂在主灯两侧，离百鹤图极近。阿宁，他们这次是一起把你往台上推。正因为他们都在推，才没人敢承认自己推了。原来缺口也能成翅膀。明日千灯一亮，影子就藏不住了。娘娘，主灯已备，百鹤图金箔纸封存待起。金简呢？锦盒已送至主灯台，未拆封。好，等皇上入座，再请阿宁才人献检。你还可以装病不去。装病？端妃筹备2月，万寿节御前献检。我若不去，得罪的不止端妃，还有太后和皇上。那就退上去行礼，说手伤未愈，请旨改日。退了，端妃赢；减了，他们赢。只有不上不退，才有路。什么路？到了主灯台上，看金简是不是被动过手脚。若真有问题，我自己选怎么收场。只许轻伤，不许成狠。我还要靠这双手查案，不会真毁了他。本宫倒要看看，今晚百鹤主灯能不能压住全场。万寿节为皇上贺寿，合不合理才重要。请阿宁才人献检万寿百鹤图。是百鹤朝寿，正好让众人见见真本事。臣妾手艺浅薄，若有不足，还请皇上、太后与诸位娘娘宽恕。臣妾先净手，再起图。才人，手，我没事。阿宁才人，千灯宴御前献艺，怎能如此不慎？臣妾失手，误了娘娘安排，请皇上、太后、端妃娘娘恕罪。烫的重不重？臣妾无碍，只是指尖发麻，怕握不稳金钱。传医女，既然伤了，便不必讲。臣妾会另行安排。阿宁妹妹也太不巧了，端妃妹妹筹备多日，百鹤图是主灯点睛之华，如今可怎么办？千灯宴由你操办，主灯不可空。端妃，你可有安排？妹妹最懂礼，最熟旧样，旁人捡到不如妹妹亲自来。端妃妹妹不愧是礼部出身，连剪纸也如此端正。只是百鹤图最妙处在鹤颈回风和鹤翼朝灯，妹妹可别省了细处。贵妃娘娘放心，礼样既开，便不会半途而废。他试错纸了，现在就看他剪到哪里。
简裂了，先灭主灯。御赐金简，怎会捡一张金箔便裂了？贵妃娘娘似乎一点也不意外，难不成还要怪旁人？都住口！金简启用前可验过？回皇上，封条完整，阿宁才人也曾试检。臣妾试检时，只觉后纸回风略色。方才才人确曾提醒，金简不顺意断文。万寿宴主灯岂容这般疏漏？金简猎刃绝非臣妾所为，臣妾愿请彻查。哼，臣妾也觉得该查。你赢了吗？没有，只是他们终于都站到灯下了。封灯牌，封金简，一个都不许漏。内官监上宫廷上仪局三方核对金简转交记录，任何人不得私自处礼物。皇上，臣妾掌验确有失察，但臣妾绝不敢动御赐金简，更不会拿万寿节主灯冒险。你不敢，不代表你身边的人不敢。娘娘却未单独接触金简，礼器从送入宴场起，皆有宫人在场。请皇上明察，金简偏真，绝非臣妾所改。皇上，臣妾也觉得蹊跷，御赐金简好端端的，怎会忽然裂刃？端妃妹妹虽与阿宁才人有些误会，却不至于拿皇上万寿做据。贵妃娘娘倒是清楚臣妾与阿宁有误会，满宫都知道，何须本宫清楚？朕要查金简，不是听你们争口舌。阿宁，你当时为何不直言金简有问题？回皇上，臣妾只觉回风色，不敢断言御赐金简有损。若贸然开口，便是质疑三方。臣妾位低，不敢乱指。那你为何后来提醒后金箔会断文？臣妾怕端妃娘娘用力过急，伤了纸样，也伤了宴礼。封存所有器物，明日继续查。经手之人隔开问话，一个不漏。现在端妃疑陈贵妃，陈贵妃疑端妃，你满意了？还不够，还要什么？我要知道，能在御赐金简上动一刀的人，5年前有没有也能在凤窗、朱砂、铭籍上动一刀？原来如此，臣妾愿受掌验不周之责。可金简偏刃之事，臣妾绝未插手。端妃妹妹，这话急了。皇上只是查器物，又不是已经定了你的罪。贵妃娘娘昨夜一句句把臣妾推上灯台，如今倒像旁观之人。朕要查金简，不是听你们争口舌，说检。阿宁，你昨日说后金箔回风略色，你怎么看？臣妾只看简痕，不敢妄断人心。若只是手生，只会撕斜，可这处断口其中带色，是刃口先偏，指后断。这道磨痕很新，不是久用损耗，也不是昨夜崩裂才有。金简离开内官住后，经手之人不止端妃宫，昭华宫的人也曾以核对寿贺模样为名靠近过锦和。阿宁才人，你是在说本宫动了金简？
臣妾不敢，臣妾只说册上有记录，剪痕指向刃口被磨，册子指向曾有人靠近。至于是谁动的，臣妾不敢替皇上断。贵妃娘娘的人靠近过金简，为何昨夜只字不提？本宫若真要动手，会让人明明白白写在册上。将昭华宫何文样宫人、端妃女士内官监主教内侍全部隔开问话，简痕和册子都在，谁说谎，查完便知。他不是在查金简，他是在借金简查本宫。娘娘，昭华宫的人确实靠近过景和，但封词未破。封词未破，才是最会做局。他不是要把罪扣死在自己头上，是要让本宫在万寿宴上出丑，还查不出实证。从今日起，昭华宫送来的礼样、灯样、纸样一律重合。阿宁怎么知道那道磨痕是新的？端妃只会移本宫，皇上只会移经手人。可阿宁一眼就看出刃口、断纹、后金箔之间的关系。他不是临时反应，他早就在等金简出事。娘娘是说，他故意烫手，就是为了让端妃接简。他没有把刀指向本宫，却让所有人看见本宫的人靠近过刀。你怀疑5年前凤窗也不是明面调换，而是内里改过？半副残凤窗上的纸看似合规，灯下一战却压影。金简也是，丰田完好，剪后金箔才出事。端妃已下令重合昭华宫纸样，昭华宫也命人查端妃宫。你把他们都推到对面了。不是我推的，他们原本就在对面，只是现在灯亮了。娘，当年的封窗，也许也是这样被改的。娘娘，皇上没有继续禁足，已经算留了体面。体面不是别人留给你的，是自己拿回来的。千灯宴的账，本宫迟早要算清楚。他明明是自己烫伤，什么也没剪，怎么还能有功？他没剪百鹤，却剪了所有人的退路。端妃被削权，经检查案未了，她自己干干净净坐到美人位上。这丫头比你聪明10倍。那娘娘打算怎么办？先不动她，让她以为自己站稳了，越站越高，摔下来才越疼。你昨夜为何能在百鹤图崩乱后快速判断哪些灯位能补？纸断了，不代表影断。只要灯还在，影子还能接。你昨夜救的不是百鹤图，是朕的万寿宴体面。臣妾不敢居功，臣妾只是看不得好好的纸样被人拿来做局。美人位分比才人稳些，也更惹眼。端妃失了宴礼权，会恨你；陈贵妃见你进位，会防你。站得高些，才看得见旧册藏在哪儿。是否要压下此事，免得后宫不安？让他们查。人心乱时，最容易露出藏起来的手。他不是用言语告状，是用手艺让证据自己说话。进了美人，你接下来要查什么？我想看上宫局的旧档。5年前，女宫调入昭华宫的名妓，
还有废纸教走火前后的纸料持取册。你拿什么名义去翻旧档？千灯宴今且出了问题，皇上命三方核查器物，器物来源要追溯旧库，旧库牵着旧年纸料，我只需多翻几页。多翻几页就到了旧案。我不会翻得太远，只翻到他们忘记藏起来的地方。金检一事查到器物旧库，旧库纸料登记残缺。你既懂纸，有什么看法？臣妾只懂纸，但只有纸性，好纸不该无名。若旧库纸料登记残缺，是纸的问题还是记的问题？臣妾认为值得看一看。你想看旧档？若皇上准许，臣妾愿以核查器物旧库之名，帮上宫局补录纸样。准，但只看纸项和器物，不得翻人事旧册。臣妾谢皇上。这里，这份实取正常。昭华宫凤窗用料大，上宫局当年照批。纸料正常，但后面呢？缺页。纸料抽取有登记，纸样回收和女工名籍却缺了3页。知道纸用了多少，不知道谁用的，做了什么，成品去了哪里？会不会是年久损坏？纸边断口整齐，是丝的，不是烂的。当年废纸教走水后，旧册被紧急转移过一次，那时查过，说是火损。火损不会只烧3页，还恰好烧掉女工名记和纸样回收。这几个名字是谁？看不清了。当年记为若干女工临时调入昭华宫协助凤窗收尾。若干不是名字。周上宫5年前那些进了昭华宫的女工，有几个回来？阿罗自请离宫，青枝插臂回籍，兰儿转他局。可上宫局后续名册里都没有他们的去向记录，也就是说，他们的名字在昭华宫凤窗之后消失了，去向不明。他们不叫若干。你现在有纸料线，有缺页，有失踪女工，可你不能直接告诉皇上陈贵妃害了他们，没有实证。我知道，所以我不说谁害了谁，我只问名字去了哪里。你准备怎么问？让小满去丝纸坊打听，阿罗、青枝、兰儿当年有没有人记得他们？5年了，丝纸坊早换了几茬人，换人不换纸，他们捡过的纸样、用过的工具总有痕迹。你问阿罗干什么？我只是想知道他是不是真的自请离宫。阿罗姐姐走那天连剪子都没带，她最宝贝那把剪子说是家里传的，一个要走的人怎么会不带自己的剪子？他的剪子呢？被收走了，说是公务。青枝呢？兰儿呢？都是一夜之间没了，说是插笔回籍，可谁见过他们出宫门？阿罗的剪子被收走，说是公务，一个民间女工的家传剪子，不是公务。你怀疑有人故意清除他们的痕迹，名字被涂，剪子被收，去向不明，这不是离宫，是被消失。我娘当年在凤窗案文里留了3个字：纸朱明。纸是纸料，朱是朱砂，明是他们的名字。你想做什么？把纸、朱、明3条线连起来。5年前，我娘在凤窗上留了案文，
他不是随手画的，他是在告诉后来的人，从纸料查到朱砂，从朱砂查到名字。可你手里只有半幅窗和旧册缺页，还有一条线，蔡嬷嬷。什么？5年前他带领纸料，如今他还在昭华宫。他是唯一贯穿旧案和现在的人。这些是5年前背的，凤窗用完后封存，后来没人再提。一样的味道。你确定？桃胶用来固纸面，和朱砂混合后会有独特气味。旧库这罐朱砂和我娘留下的残凤窗上的朱砂味完全相同。当年凤窗用的朱砂纸，确实不是上宫术常备品，是昭华宫单独要求特制的。谁要求的？蔡嬷嬷，3条线都指向昭华宫，可证据仍然是间接的。缺页不知道谁撕的，名字不知道谁涂的，女工不知道去了哪里。所以我不急着告状，我要等他们自己露出来。怎么等？陈贵妃不会一直安静。端妃在查她，皇上在看她，我在翻旧册。她迟早要动，她一动，就要用人、用纸、用旧法。娘，纸、朱、明，我都找到了方向。皇上近日批阅繁忙，臣妾特请了一位民间艺人，略解圣忧。哦，什么艺人？教坊司新入的指影戏艺人，唤作柳福渊。这手法倒新鲜。竹签几根？回皇上，双手各值3钱，共6钱。有意思，赏。陈贵妃倒是会找人，为皇上解忧，本宫分内之事。陈贵妃推柳扶央出来，是冲你的。我知道。新人分走皇上注意力，你就边缘化了。你不担心？我看的不是他的戏，是他的纸。纸有什么不对？直影纸有桃胶底味，用的是昭华宫特供重胶纸。戏本边角有昭华宫小印。它的材料、场地、排演全由昭华宫一手安排。他操饮过度，手已经在抖。陈贵妃不是在捧他，是在用他。6千法极吃手力，练到这种程度，每天至少排5个时辰。一个被用的人，迟早会被用完。到时候他要么认命，要么找出路。那时候，我们再看他选哪条。后宫娘娘们走1步看3步，连笑都像照着规矩剪出来的。也这样拘着，早就死在屏上了。见过阿宁美人。柳姑娘昨夜唱得很好，美人也觉得好。我还以为美人只看得上剪得极细的窗花。指影有指影的好，窗花有窗花的好。可窗花再好，也只能贴在窗上等人看。指影不同，灯一亮，它会动，会唱，会自己走到人眼前。能让指影动，靠的不只是灯，也靠你的手。福渊姑娘这手，真像让纸自己飞。纸不会自己飞，是我让它飞。她刚被捧起来，自然觉得自己和后宫女子不同。她以为不拘束就是自由。
进了宫，最先被利用的往往就是这点不拘束。他不是我的对手，是陈贵妃给我做的一面镜子。镜子若以为自己是刀，就会先割到自己。柳福渊到底是教坊司出身，不懂后宫分寸，恐怕太张扬。张扬才好，阿宁太稳，本宫就给他一个不稳的人。若柳福渊得宠后不听话呢？他所有的戏本、指引、灯线都在本宫手里，一个伶人离了台，拿什么不听话？竹签太细，不能一直硬压。你的虎口已经僵了。美人是在看戏，还是在挑我的错？我是在看你的手。阿宁美人也怕我的手太好，抢了你的风头。手艺人的手不是拿来跟谁争风头的。可若不是靠这双手，你也不会从司旨房走到听雪轩。是，所以我才知道，这双手若被人拿来做局，最后疼的是自己。我不是你的棋，也不是谁的棋。贵妃娘娘赏识我，皇上也爱看我的指引。赏识你的人会让你歇手，利用你的人只会让你下一折更惊艳。你不用摆出一副过来人的样子，你不过是比我早被皇上看见。我只是提醒你，别把手先交出去。我的手，我自己做主。你怜惜他，他的手和我的手，都是被宫里看上的东西。手艺一旦被人当成争宠的刀，最先磨损的不是刀，是人。他未必领情。我知道，阿宁美人惯会说这些话。他提醒你珍惜手，是怕你这双手太快被皇上记住。娘娘放心，奴婢不会输给他。本宫自然信你。下一次小宴，你就演三影同景，让皇上看看什么才是真正会活的纸。我偏要让他看看，这双手比他的金剪更有用。皇上赏的是纸，也是体面，越是体面，越要登记清楚。只能用，体面不能乱用。阿宁美人，昭华宫请您带上金纸过去看新牌指引戏本。这便是皇上赏给美人的金纸，是御前赏物，尚未正式启用。秦姑姑这是怕我看坏了？哼，我虽是教坊司出来的，也不至于连纸都摸不得。姑娘要看可以，只是不宜离匣。我的指引也需好纸，既然都是为了皇上献艺，美人的金纸借我几张又有何妨？好纸果然不同，美人会剪平安符，我便拿它剪一只飞鹤给皇上看。扶摇姑娘，此物是皇上赐给阿宁美人的，不是教坊司的公用纸。姑姑这是拿位次压我。美人，既然柳姑娘喜欢，便借一张。只是借出去的纸也要登记，哪一张何时取，作何用，谁经受，都写清楚。美人放心，我用过，自然还你一个更好的影。美人看，这鹤飞起来，是否比贴在玉道上的更好看？柳姑娘，阿宁美人的白鹤是御前登记过的彩圣，不是拿来比高低的玩物。姑姑一句一个御前登记，是怕我不懂规矩。姑娘既在宫中献艺，自然该懂宫中规矩。御赐之物不可随意取用，才艺相较也不该折辱旁人。我不过借一张纸，姑姑便一顶帽子扣下来。难怪后宫里人人居着，连纸都活不了。说到底，姑姑也不过是伺候人的。阿宁美人都没说什么，轮得到你替她教训我？柳姑娘，秦姑姑是听雪轩的人，她说话若有不周，我替她赔不是。美人果然比姑姑懂事。柳姑娘借纸之事已经登记，今日若无旁事，我便先告退。你不该替我赔不是。他吃的是姑姑，记下的是昭华宫。什么意思？柳福渊尚无位分，
却敢在昭华宫偏厅质责听月轩掌事。若不是有人让他觉得能越过规矩，他不会这么快露底。委屈不算什么，怕的是他越界越多，最后有人借他的嘴说你。所以要让他每次越界都有恨。阿宁美人忍了，还替秦姑姑赔了不是。他忍得越多，柳拂烟越会觉得他怕，这样才好。阿宁最会留底，那就让柳拂烟做些不怕留底的事。你那只鹤确实比寻常窗花鲜活。娘娘不怪我失礼。才艺出众的人难免有些性子，若人人都像木头一样守着位分，皇上看着也乏。可阿宁美人毕竟有位分，位分是给外人看的，宠爱才是皇上眼里的轻重。她从丝纸房出来，不过是比你早一步被看见。娘娘，这词儿会不会太直？拂渊姑娘如今有皇上赏识，何必怕她一个美人儿？这是冲你来的。不是柳拂环自己写的，教坊司戏本的批注用墨点，这一处用的是昭华宫金粉细批。唱词是后天的。陈贵妃在借柳拂烟的口羞辱你，也在试我会不会忍不住。美人不怕皇上看过会飞的金鹤后，就忘了你那只贴在纸上的白鹤。纸飞不飞，不在皇上看不看，在操影的人手稳不稳。我的手稳得很，那就别让别人替你的手写词。这是昭华宫送来才之影的副本，你只能看，不能带走。看就够了。这里写此处看阿宁，这里写此句题白鹤，还有此影虚仿遇到鹤意，全是教他怎么针对你的。金粉批注不是教坊司的格式，是昭华宫内院用的。陈贵妃的人在戏本里给他画了路。他以为自己在赢，其实每一步都有人替他画好了灯位。走到灯位上的人，看不见自己头顶的线。他斥我，不只是临时起意。有人递了话，他顺着说了，连用什么词都替他想好了。好，我倒成了戏本里的一句词。所以我当时记下了他每一句话。他越照本唱，越能证明本子是谁写的。他们下一步要动你的手，不是直接动我的手，是引柳拂渊动我的手。柳拂渊是明面上的刀，昭华宫是暗处的手。他们既然写好了我要捡平安符，那我就捡给他们看。你要顺着他们走，顺着，才知道他们安排了谁推我，谁作证，谁收场。顺到最后一步再反，他们的布局就全暴露在日前。万一中途出意外，所以我要提前准备好红花燃脂水。万一他真动手，我要让所有人看见，是他先碰我，而不是我失态。那就让他们看看，谁先失态。他还真要捡平安符。戏本里那一句，他看见了。看见也好，他若不入局，柳拂烟怎么上场？皇上刚夸完你的指引，他便要捡平安符。娘娘放心，他会捡符，我也能让指引护灯。那你便去看看。只是他剪纸时最讲手势，你若真想学，便近些看。你准备用这个？他们想看我的手出事，就让他们看见像出事。万一柳拂烟真推你，手撞到剪刀怎么办？所以我换了圆头小剪，剪不伤人，只能剪纸。
红花水放袖中，若有人碰我，水会先浸开。这是回首局，却不能真的回首。所以我用假的伤，逼真的人说真话。你这是要把所有东西都先写清楚。越多人要看我的手，越要让他们看清我的东西。柳福渊会来吗？他一定会来。剪吧。阿宁美人，我也想看看平安符与指引护灯有何不同。柳姑娘要看，可以站在灯案外。美人怕我学会？我怕你离剪太近，伤了自己。哼，美人剪得这样慢，若换成指引，灯早就亮了。平安符求稳不求快。那我倒想看看，美人的手到底有多稳。柳姑娘，别碰我的手。柳姑娘，再往前一步，便不是看手艺了。美人说的这样严重，我不过是想替你扶一扶指，指不歪，不劳姑娘。美人是怕我学会，还是怕我看出你的手也不过如此？学手艺可以，从尊重手艺开始。柳姑娘，御前纸样不可拉扯。一个纸样，倒比人还金贵。阿宁美人的手，我没有伤她。可惜了，平安符还没剪完。红花染指水是登记过的植物染液，不得再碰现场。皇上来了。平安二字，今日怕是剪不成了。伤到哪里了？臣妾无碍。皇上，阿宁美人方才正在剪宫灯平安符，柳姑娘靠近灯案拉扯金纸，美人后退时摔倒，袖中红花染指水已咽开，手背是否受伤还需一一查看。皇上，奴婢没有伤她，那是染水，是她自己藏在袖里的。朕问你了吗？回皇上，幸宜是染水。阿宁美人手背只是轻擦，未伤筋骨，只是受惊后不宜立刻握剪。既无大伤，为何不说清？臣妾怕的不是疼，那你怕什么？臣妾怕以后不能再给皇上剪平安符。皇上，他是故意的，他早就备了红花染水，他在陷害奴婢。红花染指水熏登记在册，用来点平安符红蕊；圆头小剪登记在册，用来剪宫灯内影；云纹金纸登记在册，是皇上所赐。柳姑娘，你伸手越过灯案，是登记过的吗？皇上，阿宁美人所用材料，上宫局皆已登记。红花染指水却为普通植物染液，献样前已验过。皇上，柳福烟出身教坊司，不懂后宫献样规矩，也许只是想进前学习，并非我有心伤人。不懂规矩，谁让他站到御前灯案旁？公正司来查，朕倒要看看，是谁教他在御前这样碰别人的手。既是看手法，为何要碰金纸？阿宁美人是否已提醒你站在灯案外？他说过。秦姑姑是否阻拦过你？阻拦过。那你为何仍上前？柳福渊却曾见御赐金纸，却曾斥责秦姑姑，却曾在平安符献样时靠近阿宁指剪之手，三件事连起来，不是一时无心。柳福渊扰乱御前献样，冒犯美人，冲撞上宫局登记，暂幽禁冷宫，待后续核查昭华宫戏本来源。皇上，奴婢只是想献艺，奴婢没有要害阿宁美人。献艺不是越规矩的理由。娘娘，柳福烟若在冷宫乱说，他知道多少？他知道戏本是昭华宫改的，知道金指匣那场是咱们总的，可旧案他应当不知道。让人盯着冷宫，他若敢乱说，就让他知道
没人会信一个失宠伶人的话。这次你算得准，可若他当真撞到简刃怎么办？所以我换了源头小姐。若他推得再重，阿宁不能每次都拿自己做证据。我记住了。公正司已封存昭华宫系本附册，登记合成呈上。昭华宫短期内不敢再借指引生事。你觉得他会醒吗？冷宫安静，影子少了，人也许能看见线。不是说只要皇上爱看就够了吗？原来我唱的不是自己的戏。柳福渊，来看我笑话，来看你还要不要这双手。你早就知道我会这样，我知道陈贵妃会这样用你，不知道你会不会信。戏本是昭华宫给我的，词是他们改的。金指匣那日也是蔡嬷嬷身边的人告诉我，若我能拿到你的金纸，就能证明皇上赏你的东西也能为我所用。除了这些，昭华宫还有什么异常往来？我排戏时常见蔡嬷嬷深夜带人进出偏殿，那些人不像寻常宫女，有时带纸匣，有时带小陶罐。还有一次我闻到很重的朱砂和桃胶味儿。朱砂什么时候？我入宫前后都有。最近一次是我演春江照影前夜，蔡嬷嬷让人把一只封着红蜡的小匣送进偏殿，说是娘娘旧用之物，不入正册。陈贵妃有一间偏殿，平日不许人靠近。我曾误走到那附近被斥退，门缝里透出烧纸后的灰味，还有细细的红纸边。我那时没多想，现在想来，他们怕我看见的根本不是戏本。你愿意把这些告诉公正司吗？你不必替我说，只说你看见的、闻到的、听见的，其余交给记录。阿宁美人，你当初提醒我珍惜手是不是真的？可惜我那时只听得见掌声。柳福渊这条线终于接到朱砂了，还差名籍。你还要查偏殿？迟早。指引的线终于迁回昭华宫了。一个教坊司伶人也敢反咬本宫。他未必知道旧事，可他闻过朱砂味，也见过偏殿往来。阿宁最会从碎处拼线。娘娘，当年凤窗一出，满宫都说昭华宫有凤气，如今再办一场祈福旨礼，也未尝不可。你还敢提当年？奴才不敢，只是娘娘如今被阿宁逼得太紧，若能用朱砂奉符旧法做一场纸上祥瑞，至少能让宫里人重新知道，昭华宫不是谁都能踩的。这一次不碰司纸房旧人，不动明面名籍，只在偏殿内做，用旧藏朱砂不入新账。若再出差错呢？阿宁查的是5年前，他未必想到娘娘还敢用旧法。越是不敢想，越能避开他眼。做得干净些。证词还不够。我知道，旧案难查，是因为他们说都过去了。若他们现在还在用旧法，就不是旧案了。你觉得陈贵妃还会动？她失宠，端妃查她，皇上疑她，柳福渊反咬她。她若还有旧路，一定会想走。朱砂味。本宫要的是祈福旨礼，不是什么见不得人的东西。娘娘说的是，明面上是祈福旨礼，私下只是试一试旧凤纹灯影。若成，昭华宫便可借万寿余符，重添体面。只许在偏天市，不许入正册，不许惊动上宫局。老奴明白。偏殿今夜封灯，谁敢往里多看一眼，明日就别在昭华宫当差。这次不能像5年前样大，只是服样，不做整窗。
灯影若能显凤，便够了。5年前的事，不许再提。奴才失言。还不稳？再找会捡细雨的人来。他越说是祈福，越像是不想让人看见。旧案若只是过去，他不必封偏殿。他封了，就说明里面有现在的东西。你要查，先看他用谁的手。 5年前，他用我娘的手艺做凤窗，出了事就灭口。这一次，他还会找人。只差一双能捡细雨的手。阿宁美人今日怎么这样安静？臣妾昨夜整理旧纸样，睡得晚了些，失礼。 旧纸样总翻，也不怕沾一身灰。翻来翻去，都是些过了时的东西，纸灰洗得掉，旧事若不理清。你方才在寒华殿脸色闻到什么了？朱砂、纸灰、灰桃胶3味混合，和我娘残凤窗上的旧味几乎一样。陈贵会不非刚碧殿祈福，身上沾些纸味也正常。刚汤祈福符纸里用上宫菊青朱砂粉和青金。 味道淡且散得快，几乎一样。在做什么？得用到重朱砂纸和桃胶封死。昭华宫这几日没有按政策申请祈福纸样，也没有领朱砂粉。那他们用谁做纸样？自配？有2名丝纸坊女工被昭华宫以修灯影、补细雨为名借去，按规矩当日去当日回。回册呢？他们还没回来，已经第2日了。 5年前缺的是名，今日他们又想让名字空下去。 这不合规。各宫临时借调女工入偏庭夜工。谁签的放人？蔡嬷嬷明面退到偏院，手却还伸在名籍上。他们走的时候连换洗衣物都没带，若是正经借调，不会这么久不回。他们不是随机被选的，偏殿需要的正是这2种手艺，一个补语，一个聚心。那就任他们不回来。先把他们的名字写稳，只要名还在。 他们就不是能随便抹掉的人。我会派人去昭华宫摧毁，不急，催太早他们会补一个假回册。我要知道人在哪里，做了什么，谁不让他们回来。没人，救我！我不想再回那个偏殿。美人，人不能私藏。我不藏。去请周上宫和公正司职业女官。 就说昭华宫借调女工念儿未回册，在宫道惊慌走失，需按名籍核验。她是上宫局借调女工，名籍尚未回册。既然人也已离偏殿，先由上宫阁核名，再由公正司记录。你的名字已经标了待回核，没人能说你没来过。夜里封门封枪，指点红灯。蔡嬷嬷让我们捡吉溪凤羽，罗内侍不断吊灯位，要凤影显形。做坏的纸样当场焚掉。 灰收进小匣，他们还要我们按手型描样、取剪痕样、踏指节力度，说每个人的剪法不同，要挑最像救凤纹的一双手。采莲呢？他还在偏殿，他剪凤羽比我稳，蔡嬷嬷不许他走。偏殿有红蜡小夹、朱砂小罐、桃胶碗，还有旧凤纹半卷和一块烧黑的旧灯板。罗内侍常拿旧灯板试影，说5年前的影位不能错。他亲口说5年前。 他说的很小声，我只听见一句：“美人，此事应立刻禀告皇上。”念儿只看见偏殿里做了纸像，没看见成品凤服，也没看到陈贵妃亲自下令。她不能只靠一个人的口供，请公正司将念儿证词封存，同时以上宫剧名义向昭华宫发出核名函。采莲须于明日午前回上宫剧核名。还不够吗？偏殿封锁，女工失路，夜里焚纸取手式样，朱砂桃胶味5条线都指到昭华宫。 够让皇上起疑，不够让公正司搜昭华宫。皇上已经信你了，信我，不等于能凭我一句话搜贵妃偏殿。陈贵妃只要说我因母亲旧事先入为主，说念儿胆小误会，说偏殿封锁是防潮局，就反过来压到我身上。气味不能上公堂。 单人口扣可说误会，名籍失录，他们能补一份假文书。柳福烟是冷宫罪人，证词分量不够。朱砂指挥痕只证明焚过纸，
不证明焚的是什么？那彩铃呢？她手上有凤羽剪痕。明日和明函一到，他们必须交人。若交不出来，证据更重；若交出来，彩铃便是第二个人证。不看他说什么，看他手上留下什么。万一他们连夜把彩铃的手洗干净，朱砂渗进指缝和甲缝，一夜洗不掉。何况他剪过的指形，手剪位置也能对上。皇上要离宫3日，你跟不跟去？皇上若在宫里，昭华宫不敢大动；皇上一离宫，他们才会觉得机会来了。你想跟去？不，我要让皇上不带我。你要故意在皇上面前失礼？证据不足，就让他们自己补证据。我要给他们一个以为能继续做下去的空当。皇上在时，他们不敢动；皇上一走，偏殿清理、指挥转移、女工口供仪全部要做，做得越多，破绽越多。这一步走错，皇帝可能真的疑心你。我只能赌他看得懂我不是为争宠。若我失了分寸，你替我守住这些。这匣子比我的位分重要。昭华宫是贵妃娘娘寝宫，贵妃随驾不在，谁准你们进去查？娘娘的私物不在实测范围吧？私物不查，纸里灯样、废样匣、灰渣处、宫灯都在防火范围。若昭华宫确无私烧纸样，无未登记灰匣，无逾期借调女工，今日核完便还娘娘清白。哼，你倒说的好听，好不好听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今日所有记录，公正司封册呈皇上。嬷嬷若无异议，这些旧址自备项目，上宫局从未见过，正常自备也要在政策备注来源。只是娘娘闭殿修心，用旧纸抄经，不算正式礼样。抄经用纸不需剪凤羽，修心用纸无需借丝纸房女工。嬷嬷想解释，不如解释为什么自备纸中有重胶朱砂纸的气味。偏殿是娘娘禁绣之术，里面有私物。若是私物，不查装匣衣箱；若是纸里灯样，必须和火源灰匣。公正司在场，所有记录封册，不会外泄娘娘私物。昭华宫若拒绝防火实验，需写明据查缘由，先封侧门、窗门、后廊。周上宫，请你亲自带人封后廊。找到了，偏殿有贵妃娘娘私物，不许外人乱翻。阿宁美人，你不过协理6局，不是公正司主审，偏殿被你翻乱。贵妃回宫谁担责？与纸样火源无关者，不入册，不外传。既然昭华宫担心私物被扰，那便按器物册来。工人只需报出偏殿内所有器具编号，我们只核编号。昭华宫偏殿防火核验，工人据报器物编号。有编号，只是嬷嬷管着。既有编号，便报。这不是抄经废纸，是剪过凤羽纹的朱砂纸。祈福纸里用凤羽，有何稀奇？谁在阻拦，便是拦皇上的核验。5年前的影子，终于藏不住了。公正司在场，为何之物，不许私动。这是朱砂凤羽纸，不是普通祈福灯匾。昭华宫祈福用凤纹，有何不可？祈福用凤纹可以，私藏未登记朱砂凤羽不可以。还有人。你们的名字在哪一册？奴婢不知道，他们说只是帮一夜，不用入册，可一夜又一夜不让我们走。他们要我们照着旧样剪凤羽，说要向旧人守法。他们不是随便找来修灯的，他们是在临摹失踪女工的剪痕。什么藏匿？只是赞助帮忙，底下人忘了报册。5年前是女工调入昭华宫后名籍缺教，今日是女工进了偏殿不入册。嬷嬷，你们昭华宫忘记名字的习惯倒是一点没变。那后面还有东西。昨夜罗内侍不许我们靠近，说那是旧废纸教，谁碰谁倒霉。5年前那扇门，原来一直在这里。这也是旧物，不用入册。这不是修缮板，
它是后来钉上去封口的，边缘有旧火痕，定痕却新旧不一，至少被开合过。废纸教早已封毁，里面若有旧灰旧火，惊扰了祈福，谁担得起？正因有旧火旧灰，才更要查火患。你是假借火患，翻5年前旧事。5年前旧事若没有藏在今日火患里，我翻不到。为什么昭华宫会有废纸教入口？旧制里大幅凤窗和宫灯废样不能穿正殿搬运，便设了后墙小道。后来走水，上宫局封了，昭华宫这边也应封死。应封死，不等于真封死。你可以让公正司查。5年前我娘进了这里，就没有出来。今日我不亲眼看，走不到下一步。娘来过这里。越到这一步，越不能急。我知道，他们若要反咬，第一句一定是我私动政务。这是同一种做法，5年前用过，今日也在用。阿洛不是自请立功，这就是缺业，能拼多少拼多少，拼不回的也按缺业残证封存。这不是宫中常用暗记，是民间温家减法里的流口文。纸、朱、明3样都在这里。你娘把线索拆成2半，一半送出宫，一半留在这里。他怕我找不到，也怕宫里没人信。等一下，这是我娘的钱。你能确定是温素娘的手法？她发现了正面的假祥瑞，才在背面剪下主缝痕。她是在告诉后来的人，这张纸有问题。当年她若能把这些带出来，旧案不会沉5年。他带出来了，只是我们现在才看见。不可能，他明明什么？贵妃娘娘回宫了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娘娘，阿宁美人趁您不在，带人闯了偏殿，说是查火患。阿宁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本宫随驾齐安半日，你便敢擅闯本宫寝宫？臣妾奉皇上手令，协理6局防火核验。昭华宫近日闭殿祈福，夜间焚纸，按规矩列入重点。哼，防火核验，本宫看你是借查火患之名，翻5年前旧事。5年前若不藏在今日偏殿，臣妾翻不到。回娘娘，皇上离宫前有手令，全城只和纸样火源，无关私物未开。今日所有政务由公正司和上宫局共同封存，几片废纸，几只旧灰匣，就能污蔑昭华宫私制凤服。你以母亲旧事攀压本宫，温素娘的主缝剪痕会出现在废纸具的违规柱上移局残符背面，直到装清时其落用这间粉纸灰匣无编号。为何废纸是旧入口被旧灯板遮挡？半残凤窗在你手中5年，谁知有没有被你动过？贵妃娘娘所言，奴才会一并记录，但公正司政务也需即刻呈皇上。娘娘若觉得臣妾擅闯，臣妾愿等皇上回宫问责。可在问责之前，阿宁，你以为拼走几张残纸就能动本宫？不是几张残纸，是被娘娘忘记的名字。你若跪在这里，便是把自己的身份、旧案和昭华宫都摆到皇上面前，再没有回头路。我走到今日，本就不是为了回头。阿宁，你不是在听雪轩思过？臣妾有罪，臣妾借皇上手令查昭华宫偏殿，查出5年前废纸教旧证。臣妾今日跪在这里，不是为争宠，也不是求皇上偏护。臣妾是替温素娘、阿罗、青芝兰儿，替那些进了昭华宫却没有回到名记上的女宫问一个公道。皇上，阿宁擅闯班主臣妾偏殿，分明是挟私怨攀撞昭华宫。正因如此，臣妾不敢私动政务，不敢私审宫人。臣妾查到的不是几张废纸，是一个个名字。5年前他们被写成若干，今日也差点被写成漏记。贵妃，你说阿宁私怨攀要，那这些名字是谁漏？皇上若不准彻查
臣妾不起，你这是逼皇上！臣妾是在求皇上，让那些没有名字的人能被查一次。传旨，昭华宫偏殿及废止道政务即刻移交公正司，旧案重核。